高雄一位民众之前控诉凤山区有位饲料姐喜欢在社区内乱撒饲料，不仅造成了环境脏乱，就怕会滋生病菌，也让附近的民众相当困扰。目前环保局也说，妇人的行为已经违法，最高可以处6000元罚款。社区内一名短发妇人拿着饲料东撒西撒，似乎很担心小动物们饿肚子，每个角落都不放过。地上一颗一颗全是饲料，但妇人还没喂完，往停车场里面丢完，再从机车车厢补货，随后走到对面花盆旁狂撒五大把，才总算收手。还想要鸟啊，饲料那种嘿啦，是造人的麻烦，影响到周边的环境嘛，那个鸟就会聚集在周边，造成环境脏乱，也引起居民抗议，甚至照片被贴在社区，被指责水准有够差。地点在高雄凤山区，当地民众帮这名妇人取了饲料姐的绰号，说从3号开始几乎每天都会撒饲料，才刚扫完地马上又来撒，民众担心滋生病菌，气得将画面po网。对此环保局也要开罚，查明污染行为人后，裁处1200到6000元罚款。镜头转往台南麻豆区，上万只的燕子在天空中盘旋，像雪花般。不仔细看，还以为在下雪。变寒冷的时候，伊就来家，敢那是避寒。为啥搬家？哎，燕子吼，每一天拢在观音宝殿都在那盘旋。原来公坛地下室似乎是这些燕子的栖息地。庙方说，他们已经在这里聚集多年。今年举办神明绕境活动，燕子数量也比以往多了30%。这自然奇观曝光，不止让目击民众啧啧称奇，也意外在网络上引起话题。谢仲报道。